一个小的一半西瓜，好了一个，干嘛去了？最近也不见你了，上哪窜去了又？还要吃香蕉呢。L2M 快，宝贝儿，从那边称上来去，我这边忙着呢。这边呢？看这边的美女。来，哎，这个有点不大圆。做你不要太圆的，是口感。好管，这个煎蛋。哦，还有多。好，这边美女哈，马上。西瓜是给你吃的呀。嗯，木子给你这个吧。西瓜几块？西瓜4块。没有啊 ，L2M。没有啊。这个没问题哈，你看啊，大概也给你验过了。没问题，好，8毛。不吧，都付钱了。只有西瓜卷的。你给哪些香蕉？唉，你个小笨蛋呀！哎呀，L2M。好了好了好了，stop。少要香蕉，因为咱家没人吃。106。啊，小笨蛋。拿2个就行，儿子。8了，再要几个？开脚，先来这个吧。开脚。这个打开是吧？打开，然后再要几个打开。快了，咋那么小点？没关系，不是卖的。那要几个？先领一个。要几个？要3个带皮夹子。好嘞，我看一下。这个西瓜看到那种小的小西瓜一样啊。小西瓜3个5，这个4块，这是大西瓜。走。这是比这个甜的是吧？这个比大小的110多块钱。然后凤梨还缺吧，宝贝儿。小宝贝儿啊，小宝贝儿。这个。现在给称一称。哎，那个不好啊？这个钱。S。但是我等那个到后天吃。多学块西瓜行吗？后天吃，你这个太小块。西瓜。大哥，小西瓜。好嘞，谁的瓜？我要西瓜，不是谁的瓜。我来办好这一块吧。你那个咋办？啥意思啊？不用管了，我那个下次就不要那样弄了，这次我能弄了。要这几个小。啊，我知道了。这要西瓜。你不用担心了。我挑个小的，我看。不是你这个小不小？这个小不小？再吃别的吧。这个得要3个。这就是今天的黄哈。黄啊。这一个呢？这个切不切，宝贝儿哪一个是31块8，我是吧？31块8一。？L2M 我不发货，你知道吧？我不发货，你知道吧？哦，他没要这个是吧 ？OK， 交友榴莲。啊，好，我也糊涂了。管的这个姐姐。要个小块的西瓜吧。来，小块西瓜，你选一块吧。要那一块吧。行，我马上给你弄。老弟儿，把你这个东西关了吧，来。拿那个。要。好哪个？
哦，你那4个字儿